门徒近前来问耶稣说，对众人讲话为什么用比喻呢？耶稣回答说，因为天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不叫他们知道。凡有的还要加给他，叫他有余；凡没有的，连他所有的也要夺去。所以我用比喻对他们讲，是因他们看也看不见，听也听不见，也不明白。在他们身上正应了以赛亚的预言说，你们听是要听见却不明白，看是要看见却不晓得。因为这百姓油蒙了心，耳朵发沉，眼睛闭着，恐怕眼睛看见，耳朵听见，心里明白，回转过来，我就医治他们。但你们的眼睛是有福的，因为看见了；你们的耳朵也是有福的，因为听见了。我是在告诉你们，从前有许多先知和义人要看你们所看的，却没有看见；要听你们所听的，却没有听见。所以，你们当听这撒种的比喻。在这段圣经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信息，就是主耶稣为什么要用比喻来先讲天国的道理呢？有三个很重要的原因。第一个，比喻就是把一个很深奥的道理用浅显的例子来解释，用浅显的例子来说明。天国的道理是有很多的奥秘性，所以需要用比喻来帮助人了解天国的奥秘。在新约圣经里面，一共有20多处的圣经讲到奥秘。奥秘这个字在新约圣经里面也是很重要。奥秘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在旧约的时代，有一些真理是隐藏的。在新约的时代，神透过耶稣，透过他所拣选的使徒，把这个奥秘向神的子民显明出来。所以奥秘需要透过比喻来解释，这是第一个理由。我首先说明一下，马太喜欢用天国，为什么呢？因为马太写作的对象是犹太人，而犹太人是忌讳，避讳谈到神这个字，所以很自然用天国来取代神的国。在马可跟路加都是用神的国，而不用天国。所以有一些人在争议，说到底神的国跟天国有什么不同？在美国有一种解经的派别，认为说神的国跟天国是有不同的。因为在马太福音里面，耶稣基督的比喻提到败子跟撒网，这个败子当然是代表魔鬼之子，撒网里面所得到的东西有一些是不好的东西，这是指神有一天要对那些没有得救者的审判。在天国里的是包括得救的跟没有得救的，可是在马可福音里面讲神的国却没有涵盖没有得救的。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这一种解经的派别认为神的国只能够包括一切得救的，而天国是可以包括得救者与未得救者。他们是从马太福音13章这个天国的比喻跟马可福音第4章所记载这个天国的比喻做比较，得出这样的结论。但是这样的结论也有一个破绽，什么破绽呢？就是等耶稣基督讲完了这个比喻以后，马太的记载是说，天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但是在马可福音里面却是说，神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可见的神国的奥秘可以代替天国的奥秘，所以在马可福音里面，神国跟天国就变成是同义了。或者说我们看整本的圣经，我们相信整本圣经有它的一致性，因为最终的作者是圣灵，
我自己觉得这些不同的看法意义不是太大。再过来我们要思想的就是有关为什么耶稣要用比喻跟这些群众讲道呢？用比喻有一个目的，就是要激发那些真正渴慕的人来继续追求。所以耶稣在这里不是故弄玄虚，也不是卖关子来吊他们的胃口，乃是激发他们可以进一步追求、探讨、明白天国的道理。为什么有一些人看好像看不见，听好像听不见？主要不是因为耶稣要故意用比喻来拦阻他们明白，而是他们自己主动选择不明白，主动选择听不进去。那这是第二个原因。第三个原因就是耶稣用比喻是要应验旧约以赛亚先知的预言。以赛亚的时代是个艰难的时代，他传福音的对象就是这些以色列百姓，他们常常应着景象，他们常常掩耳不听真道，所以以赛亚先知说他们的心是蒙了脂油，他们的耳朵发沉，眼睛闭着。你看，心蒙脂油，耳朵发沉，眼睛闭着，这个不是讲到他们生理的状况，而是讲到他们灵里的状况。我刚刚已经讲过，不是耶稣故意不让这些听到的人明白天国的奥秘意识，乃是这些听到者主动的塞住他们的耳朵，主动的遮蔽他们的灵眼，主动的让他们的心蒙了脂油，所以他们不明白天国的奥秘。神是公平的，神给人自由意志，神给人听福音的机会，但是人对于福音的回应有赖于人自己自由意志的抉择。而耶稣基督在这里为我们指出，其实在旧约的时代，很多人盼望听到耶稣的门徒跟耶稣当年的会众所听到的，他们盼望亲耳听到弥赛亚的言论，亲眼看见弥赛亚的作为，可是他们没有机会。而很可惜，当耶稣基督这位神的弥赛亚显现在以色列百姓中间的时候，他的听众宗教领袖把他们的心自己蒙蔽住了，把他们的耳朵塞住了，以至于他们没有办法真正的认识耶稣是谁。